深海巨兽松叶蟹极致享宴花花世界，来哟来哟，这画面震撼到我差点忘记呼吸耶！太卡好矮黑梅森，今天来到传说中台南东区的海洋馆花花世界国物，品尝这东宫里的法贝勒彩蛋，整整十只活体松叶蟹和海虎虾、胭脂虾、生食鸡干贝、牛奶贝、九孔鲍鱼、广岛生蚝等等，和油花超美的黑豚血，卡词重来，黑毛血豚和 A5 和牛板腱，丰富到我若一一介绍，可能要好几个钟头。这一上桌绝对是震撼全场的气势哦，超适合聚餐办活动，还是老板要显阔都是妥妥的。这分量不止喂饱大家的身心灵，就连手机容量也被这些海鲜占满到记忆体只剩零。活体松叶蟹，我只能说吃起来真的是极致鲜美，更不用说其他食材也都是顶配规格。将剥好的蟹肉放在麻辣泡面上享受，花花世界真的没有想要我瘦哎。